彰化岩埔乡附近呢，老师有一些的破稿在破坏农田果园，嚣张的不得了，麻烦死了。四个多月来怎么抓都抓不到，这一次呢，好不容易趁着破稿闯进了人家屋子里面，人猴大战五个小时，警消还射了两次的麻醉枪，终于把这只破稿给逮下来。屋子在哪里？在这房间里面，这间。大胆泼猴闯进民宅内，简直把那当成了自己的家，甚至在天花板的夹层里不断跳跃，吓得屋主根本不敢进门报警求救。警消人员到场后拿出麻醉枪对准泼猴，一点也不敢大意。你出来了，危险吗？泼猴就这么跟警方对峙了五个小时，只见他中了麻醉之后整个人昏昏沉沉，但两只眼睛一样紧盯着底下的消防人员，因为从头到尾警消人员可是射了两次麻醉枪才将这只重达20公斤的泼猴给拿下。抓好，成功，成功了，成功。四个多月来这只猴子不断破坏农田果园，让地主好头痛，抓了好几次都没成功。这次刚好到房子里面，到房间里面可能才有机会啊，不然应该很难有机会啊。好不容易抓到泼猴，大伙全都好奇的围上来看，抓猴作战超成功，也让警消人员的为民除害事迹再添一笔。中天新闻陈梦慧、刘哲君彰化采访报道。